地向放送头做伙来看宜兰东山乡的大进村，有工厂是专门咧处理死去的精生，这不时拢会传出臭味，引起附近居民的反弹。有民代就建议讲，会当伫咧焚化炉附近，也就是人较少的所在，设一个专门处理的区域。因那县府是表示会搁评估。 宜兰东山乡大进村一间处理废弃禽条的工厂，若开门作业，都真重的臭味出来。民众去录影所证，各甲环保局检举真侪届，不过这个问题一直无解决。闻到臭味我去，我看到因伫作业，我打电话去迄个环保局安尼。 问题这么多年都是一样吗？一样，完全一样，完全一样，而且每天都臭。臭味问题伫大进村已经真侪年啊，居民真无奈。这间工厂除了大进村的分厂，主要是设伫两德工业区。一寡去工业区上班的民众嘛，甲民代反映，臭味的问题严重，尤其天气热热起来，都真歹闻。很多民众，包括在工业区那边上班的劳工啦，甚至一些厂家打电话来投诉说，他们一直闻到很臭、恶心的那种臭味，受不了。民代建议县政府应该评估，伫焚化炉附近人较少的所在设废弃禽条处理专区，也是环保专区。安尼除了会当维护居民的生活甲工作环境，也会当避免废弃禽条互人乌白台，还是乌白烧，造成环境污染，才有法度提升生物安全。找适当可以处理的一个地点啦，因为他那时候是有叫我们评估啦，那我们现在。 也有在评估当中呢。县政府承诺会评估焚化炉周边是毋是有位会当设专区，法规是毋是合法嘛？爱确认。若是顺利设专区，也会用大石制停处理废弃禽条，避免即马用单石处理产生臭味问题。若是即马臭味问题，环保局拢会监测处理。业者若是处理量能不足，我来协调外县市管道协助。记者采访报道。